Hello，我是你们的甜点诗人苏卡索。那今天呢，咱们聊一个烘焙里的隐藏关键词，就是面粉中的灰分。很多家人们呢，看面粉包装啊，选面粉的时候啊，总是会看到一个东西叫做灰分两个字。那写的0.35，有的写的1.5。那到底灰分是什么呢？是不是面粉受潮长灰了？那当然不是啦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花点时间把灰分的本质含义啊、来源、作用全部都讲透。那记得看到最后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哦。首先呢，先给大家一个最直白的答案，记好这句话：先搞懂灰分本质。那灰分的本质呢，就是面粉啊经过高温的灼烧之后，有机物质完全氧化挥发，最后残留下来的无机矿物质残渣。那简单的说呢，就是面粉里面烧不坏啊、挥发不了的部分，通常会用占面粉总质量的百分比来表示，比方说0.45。或者是1.2%，那这个数字呢，就是灰分的这个含量。那可能有家人会问，这些烧不坏的矿物质残渣到底从哪里来的？其实呢，灰分的来源就两类。第一类呢，就是小麦本身自带的内源灰分，也就是小麦在生长的时候，从土壤里吸收的钾、磷、钙、镁这些天然矿物质。那这些矿物质它也不是什么杂质，而是小麦本身就有的营养成分，而且它们有个特点，主要集中在小麦的麸皮跟胚芽里面。那麦芯就是胚乳里面的灰分含量比较少，这也就是为什么精加工面粉的灰分低的原因呢。那第二个就是外源杂质带来的灰分，比如说小麦在收割的时候不小心混入的泥土、砂石的运输，或是储存时的一个沾染的灰尘，或是少量的虫丝都有可能。那这些杂质呢，如果在面粉加工时没有被彻底清除，经过高温的灼烧后，也会变成了灰分的一部分。不过正规厂家的加工啊，工艺很精细，通常会有多道的清理工序来去除这些杂质的。那要跟大家纠正一个常见的误区，千万不要以为灰分就是杂质跟脏东西，也不是灰分受潮长的灰哦，它的核心就是矿物质的残渣。那其中呢，大部分是小麦本身的天然营养，有极少量是没有清干净的外源杂质。那灰分的高低呢，跟面粉的好坏没有直接关系。再跟大家说一个关键点，灰分的本质呢，决定它核心的作用。它是衡量面粉加工精细度的硬指标，因为小麦的矿物质主要在麸皮跟胚芽，所以加工越精细，去除的麸皮胚芽越多，那残留的矿物质就越少，那灰分含量也就会越低。反之，加工越粗糙，保留的麸皮胚芽越多，那灰分的含量就越高。比如法国 T45 面粉，那灰分就是小于或者等于0.45咯。那就是因为它的加工精细，去除了所有的麸皮，全麦粉灰分通常也会高于1.5%，就是因为它保留了小麦全部的麸皮跟胚芽，那矿物质也保留的最完整。那还有一个小知识，不同种类的面粉呢，灰分含量会有明确的标准，比如说日式的薄粒粉，那灰分一定要在0.33%到0.35%。比法国的 T45 还要低，所以质地会更细腻。那中筋面粉呢，灰分会在0.38%到0.4%左右，属于均衡款。而特高筋面粉跟全麦粉灰分通常会相对比较高。那灰分的测定呢，有严格的国家标准，通常是用马佛炉高温灼烧，称残渣的质量，再计算它的占比，确保数据准确。那大家在选面粉的时候呢，也可以通过灰分含量判断它的用途。如果做精致的甜点，比如说戚风，就选灰分低的面粉，那质地比较细腻，颜色也雪白，不会影响甜点的口感跟颜值。如果做全麦面包、粗粮主食，就选灰分高的面粉，矿物质跟膳食纤维更丰富，那麦香也更浓郁。但是要注意，灰分过高也可能意味着加工时的杂质清除不干净了。购买的时候一定要选正规品牌，看清楚配料表的灰分标注。另外呢，还要提醒大家，灰分虽然是矿物质残渣，但含量过高也会影响面粉的使用性能哦。比如说，灰分高的面粉，麸皮多，它比较容易切到面筋，做面包的时候啊，不容易发酵蓬松，那可能会让面粉的颜色发生，口感会粗糙，所以做精致甜点的时候啊，会影响成品的颜值。反之呢，灰分过低，虽然面粉更细腻，但也意味着矿物质跟营养成分流失较多，所以按需选择就好啦，不要盲目追求高灰分或低灰分哦。好啦，今天的灰分本质含义就全解说完啦。其实总结下来很简单，灰分它不是杂质，是面粉高温灼烧后的矿物质残渣，来自小麦本身跟少量的外源杂质，核心作用是衡量加工精度，高低没有好坏，只看你的烘焙需求。以后再看到面粉包装的上面所标示的灰分数值，就不会再懵啦。那喜欢这期干货的伙伴们，一定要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哦。我是甜点诗人苏卡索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